节目即将开始，请记得按右下角订阅我们，也别忘记按赞和开启小铃铛哦。生活大小事，有用的知识，懒得看电视，多听有好事哦。欢迎收听阿娟、阿伟好事多。大家好，我是罗娟阿关。你好，我是大伟阿伟。欢迎收听阿娟阿伟好事多。喂，起床啊啦！好令人阿杂的声哦。你有很焦虑吗？给我关掉！哇，关掉！很多人这个时候就关掉嘛。对。然后可是呢，又怕起不来。嘿。好在现在都有那个贪睡装置。哦，讲到这个我就觉得头很痛。怎样？我有时候要是起不来，我都设好几个，但是这好几个哦，反而更是觉得很难叫醒。我现在也觉得是这样哦，因为我们本来想说缓冲一下嘛，它可以设你5到10分钟再叫一次，然后呢你按掉10分钟再叫一次，10分钟再叫一次。我就觉得我痛苦好几次，真的，而且呢，你按掉一次就睡一次，按掉一次就睡一次，然后呢，一直没有办法好好睡，干脆就放弃了。听众朋友，如果你要早起上班，小朋友要上课这个设定贪睡装置的小动作，其实对身体有不少负面的影响哦。知名的讲师梅尔罗宾斯他在 TED 很有名哦。对，他奉劝大家千万不要这样做，因为人的睡眠有固定的机制一个周期大概是75分钟到90分钟，对，然后再会进下一个周期。是的，正常的睡眠大概会有4个周期，差不多是6个小时那你这个整个周期睡完之后，你就会准备进入清醒的状态，对，那你起来就会觉得很舒服嘛那你如果呢在这个状态下，你用那个贪睡装置一直吵，你的身体会变得很累，而且你按下去，你想多赖床，对不对？你身体是跟大脑是不是准备要进入下一个睡眠周期？是，刚刚不是讲一个睡眠周期是75分钟到90分钟哦？对。然后你就才要进入不断的重复被叫起来，就是我要睡又被叫起来，我要睡又被叫起来，你身体跟大脑会呈现越来越疲惫的状态，而且整个人会陷入一种叫做睡眠惰性的状态，也就是说进入这个状况会怎样？你要醒过来要花4个小时。哇塞，反而更惨。而且你大脑的反应整个下降，注意力没办法集中，而且呢会对健康产生负面影响，你会觉得很焦虑跟很忧郁，然后心情很消极。真的难怪你以前常常一来公司，整个人面有菜色，你那个贪睡的装置按了几次？没多没谁如果我有睡饱的话，整个人就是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就会变成一个好人你如果早上一直被闹钟这样吵，你就会变成一个坏人。阿关以前非常喜欢按贪睡装置，我都会先就是提早一点，比方说我一定6点半要起来。我就会从6点开始，一直虐待自己，每10分钟又被叫一次，每10分钟又被叫一次。你现在回想起来，你做这个动作真的有对你起床比较好吗？对，到底有什么意义呢？所以我现在我就设定我一定得起床的时间，而且呢，一响你就不要再赖了，就起来了。做得到吗？你没有再睡回去吗？我现在都没有睡回去，我从今年度开始从来没有再睡回去。哎呦，真棒，开玩笑，我一直跟上帝祷告说，请你改掉我这个喜欢赖床的习惯。真的，我真的呢，真的你要跟上帝祷告啦。我现在都努力训练自己11点就要睡觉，是早睡早起，身体好。以前我在学校的一个老师，他就是年纪也不小，然后他每一天来上课精神抖擞，他就说：“同学们，每一天早上闹钟响的时候，是你们要笑着跳下床哦。”这个也太正面了吧？他好正面，就说你笑着跳下床，你今天一整天都会不一样哦。我看你能笑多久。本节目由德瑜新媒体制作，绿宝宝生物科技冠名赞助。